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成。那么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个锻炼眼力的方法。大家在隔离这段时间呢，或许是上网、看手机、看电视，对眼睛的消耗是非常的大。那么今天呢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位日本的拳击选手，专门为了锻炼眼力而每天坚持不断练习的一个眼操。内容非常简单，大家跟我一起做就好。首先呢，大家竖起两个大拇指，与肩同宽，高度与眼睛同高就好。然后呢，分别左右左右的看大拇指的指尖，速度和频率是每秒钟一个往返。大家跟我练习一下。那我们从左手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怎么样？很简单吧？那我们正式的来开始，竖起两个大拇指，与肩同宽，与眼睛同高。左右依次看两个大拇指的指尖，频率是每秒钟一个往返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十次。然后呢，是上下，上下的方位。与脸同高就好，不用太高。从上面开始往下看，速度和频率也是每秒钟一次。那我们开始吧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十次。下面是斜方向，也是看大拇指尖，每秒钟一个往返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换一个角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怎么样？像这样做，左右、上下、斜的方向，一个循环为一组，每天做三组，对眼睛的保养非常有好处。希望大家能够坚持的做这个眼操来保护自己的眼睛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。